今天这个老师让我来分享，我就分享一下啊。我是从上课到考试大概是2.5个月，然后之前没有学过任何会计啊。然后呢，我的这个经验就是主要是要来听老师上课，我真的是一节课都没有落，从 QuickBook 到 Bookkeeper 我是一节课都没有落。然后呢还要跟上他的思维，他说他大脑转的很，他大脑很快的，所以你主要是要来听老师上课。第二呢就是你要回家看书，就是我是书大概来来回回看了可能有10遍了，因为我可能读的比较快，尤其那个 Just Intro 我4个小时读完一遍，反正就读的反正是很快，因为它字很大，就像 Emily 说的。然后还有第三个经验呢，就是把code题要做一下，做了大概就让 Aaron 老师说的，第一遍只做那第一个考题，然后等你快考之前把第二遍一做，然后就这样去考，然后就过。主要前面是在读那个书而已。你上考的题？就是书上那个。我会具体讲。这书你看10遍。差不多来可以看。你看了10遍，你比我看的都熟吗？我觉得你可以教我了。你等你退休了我过来然后所以说我的主要经验，第一个就是来听老师上课，然后第二个就是看书，第三个就是做题，就这些，其实蛮简单的。因为我没学过会计，我的会计第一个启蒙老师就是 Eric 老师，然后他把那个，他其实讲的很难，但是他讲的很难的，所以你看这本书你就觉得很简单，这就是我的经验。那你觉得就是你学当中最困难的是什么？最困难的就是，其实我觉得最难的就是 payroll， 因为它里面的讲的税很多，我要记东西很多，其他其实都是计算，对，你只要算好了就都没问题。你觉得是概念比较难还是计算比较难？肯定是概念比较难，就是不是概念，就是你要记那些数字，那些百分多少你要记一下。那你现在做财务了吗？没有，我从来没学过财务，没有做过财务。对，你考这个是想做财务对吗？对。所以你还没做，还没踏进去？没有，我就是刚刚考。跟 IPB 一起学的吗？对，一起学的。我是连着学，我马上就要学 EA 嘛，就是我月底学 EA，然后都是连着来学。对，你不学的话，你就反正我就忘记了。所以做这个的话，做这个题目就可以不需要外面再做习题。我是他还给他还推荐另外一个，是那个题他说做的我都做，反正他是怎么教的，他让我应该做哪道题我就做哪道题，他让我不做我一个都不做。这是我的好学生。虽然他说的就是。OK。可以吧。好，谢谢曼丽同学啊，谢谢。